欢迎来到 Twilight Say 为民说，这是个学习的频道，我将分享我所学习的、觉得有用的东西给大家，希望可以带给大家的生活更加多彩多姿。其实现在的我们身处在一个很孤单的年代，人和人的物理距离很近，但心理的距离却很遥远。面对这样的情况，许多人选择用很多事来填满自己的时间表，用忙碌来满足内心的孤单感受，但总有闲下来的时刻。那个时刻往往会让内心强烈的空虚感用更强烈的方式反扑回来，这也就造成忧郁症或其他精神疾病成为这时代最严重的疾病之一。我们要如何面对内心的孤单或空虚感呢？忙碌显然不是个好方法，充实精神世界反而是个好解方。但要如何充实精神世界呢？一个古老又有效的方式，读书，却可轻易做到这件事。但我们这么忙碌，休息都没时间了，要如何读书呢？在介绍今天的主题之前，先来看看世界读书量排行，人均阅读量。第一名，以色列，每人每年阅读60本书。第二名，日本，每人每年阅读40本书。第三名，法国，每人每年阅读20本书。第四名，韩国，每人每年阅读11本书。而中国大陆则是每人每年阅读 4.35 本书，台湾则是每人每年阅读2本书。这一指的阅读不是指看新闻、杂志或是网上的那些短篇文章，而是指完整的一本书。从数据中我们可以看出阅读量的差距。以色列每年每人可以看到60本书，如此高的读书量，无怪乎以色列人一直被评为世界上最聪明的民族。精神世界的匮乏使得我们越来越肤浅，容易人云亦云，随波逐流，没有独立思考判断的能力，活得越来越没有立场，内心冲突越来越大，身心分离的情况越来越严重。忧郁症就是明显的症状之一。阅读量的匮乏也使我们的创造力下降，越来越难从事创造性的工作，只能更多从事事务性工作，职业的发展大受局限。面对阅读量这么低的窘况，我们可以怎么办呢？是找不到好书来读吗？是没有时间读书吗？还是有其他原因呢？我们要如何提升我们的阅读能力呢？深阅读这本书是我目前找到很不错的解决方案，分享给你。深阅读作者是斋藤孝，日本明治大学文学部教授，平时热爱阅读，特别是推理小说，也从事教育工作，喜欢引导学生走入阅读的乐趣。首先，我们来通过目录简单认识这本书。这本书共分为5章。第1章，推动我们的无形力量。亦师亦友的读书，读书是追求心灵富足的最佳手段。以培养坚强为目的的读书，不惧孤独的人前路宽广。第2章，相遇决定人生。我做不到，是寄语。面对新人的文学指南，为何要阅读天才的一生？没理由不利用书评。好书的条件，坏书的圈套。第3章，阅读经典的魅力。日渐荒芜的文学森林，偷食古典的技法。第4章，持续读书的5个习惯，建议自问自思。光用眼睛看字不叫读书，光有书架就能变聪明。1天1本，最简单的读书方法。输出使书成为自身血肉。第5章，10倍增强读书力的技法。这本书可以简单分为3部分。第一部分，第1章，谈到阅读可以带给我们的好处，以及为什么要读书。透过读书，可以扩张我们的思维，打破我们的思维局限，更是可以透过书带给我们的力量，提供我们前进的动力。第2部分，第2至3章，谈的是如何找到想读的书，以及如何找到好书。第2章提到好书哪里寻，怎么样才能找到想读的书，以及如何区分什么是好书，什么是不值得读的书。第3章延伸第2章的内容，去谈阅读好书或是称为经典的重要性。在现代这个写书如工厂制造的时代，大量的书被创作出来，但是良莠不齐，选书也成为了一种必备的技能。读到好书可以带给人精神的升华，但读到烂书不仅浪费时间，还会拉低我们的思维高度。就像看了一部烂电影，结束后我们只会觉得很懵，然后问自己，我刚刚在做什么？第3部分，第4至5章，作者分享自身的阅读技巧，帮助读者提升阅读的能力。第4章，作者以自身经验总结出的读书技法，包含透过提问来读书，运用不止眼睛的其他感官来强化阅读经验，纸本书的好处，如何做到1天1本书的方法，以及透过输出升华阅读所得。第5章是第4章的进阶，其中让我印象最深的是作者读小说的方法，只读对话，这帮助我提高阅读小说的速度，也能更享受在当中。读完这本书，让我印象最深的3个点是： 1. 读书对心灵提升的重要性。这部分重燃我对阅读的热情，帮助我更深入认识到读书能带给我的好处，
不只是在脑袋里装入更多的知识，更重要的是扩充我们心灵的力量。我回顾过去读书时的场景，沉浸在小说情节中，情绪跟着情节一起起伏，那过程令我回味无穷。当我找到一个提升我技能的书，并在阅读后行动起来，发现其对我的注意，那种学到新技能的兴奋感，提升工作效能的快乐，难以忘怀。2. 找书的方法。书中提到好几个找书的方法，例如透过报纸找到自己的兴趣点，到书店去不期而遇，透过排行榜找书，或是名人推荐。特别是作者在其中提到他常做的一件事，就是去逛书店，找到想读的书，买下来后就走到附近的咖啡馆，开始享受独自的阅读时光。这让我很想在疫情结束后也尝试这样做。3. 读小说的方式。这是我当初找到这本书的原因。我很喜欢看或听长篇小说，特别是在通勤时、冗长的交通时间、人挤人的车上，这时戴着耳机听着小说内容，总是能让人忘却通勤时的苦闷。但我却发现一个问题，因为现在长篇小说往往100万字起跳，若是我仔仔细细去看，很容易因为受不了前面的铺垫，就看不下去了。作者提到的只读对话的部分帮助我很多，让我可以更快的阅读小说，也更容易享受在阅读小说的乐趣中。深阅读这本书不是一本很长的书，内容有些部分是作者以日本的现况来提供建议，但大多数是可以借鉴在我们的一般场景下，颇有实用价值，值得一读。若是想提升阅读热忱的朋友，不妨去找这本书来读读，或许能在某些部分激起你重新拿起书来读的动力。阅读是件好事，但我们被很多东西吸走了注意力，让我们渐渐成为活在世界表层的人。我们的焦点变得狭隘，每天活在5斗米的追逐中。一旦有了空闲，我们的第一念头往往就是放空或是玩乐，总觉得这样的方式可以帮助我们疏解压力，但效果往往是相反的，因为那样的方式只是放松了我们的身体，但心灵却是空虚的。心灵需要的反而是养分，是可以让他们感到充实的养分，而阅读是汲取心灵养分的好方法。鼓励大家可以重新拿起一本书，找到阅读的乐趣，让心灵的干渴可以获得再一次的滋润。当你尝过这样的滋味，你将难以忘怀。以上是我的分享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及打开小铃铛。